我今天讲的这个题目呢是，这个我们的工作跟我们的这个可以说是 humanity 这个人性吧，在这个 AI 这个时代的一些思想。那在我开始之前呢，刚才有一位朋友已经说了一些心得，那我就是想听几个，不需要每人对吧，分享一下你们心中对于这个 AI 会就是对你的生命的这个冲击的这个一些思想，可不可以分享一个正一个负的，就是说一个是 benefit， 你觉得哦这是好处，然后一个呢是很担忧的一个事情。那请几位同学就是分享一下，也顺便我也想知道你们在想什么呀，然后也是你从哪里来，所以也顺便说一说你是从哪大学到几年级的这样子，我好知道我所对的就是我的观众是谁。你好，我是复旦大学计算机学系，然后我对 AI 的看法呢，就会更加了解到，就会更加的了解到你，更喜欢什么样的网页啊这些。那我觉得它同时这样也是一个坏处，因为它会侵犯到你的隐私权，像就然后它会出一个 GDPR 的条例来保护你的隐私，这样。谢谢，下一位。你好，我是人大的，然后我觉得就是为人比较懒惰，我觉得它的 AI 最大好处应该是，至少我想它将来会有一个个人化的这种设备，包括家务处理啊，就各种。就是你整个家居环境应该会变得就科技便捷生活最大的好处，我想。然后担心的就是可能是一个比较主流的焦虑，就冲击我的工作，有很多工作就是 replace 我这种感觉。对，谢谢。老师您好，我是来自人大的桂英书，我的专业是新闻学。然后对我来说 AI 最好的一点是在于我们现在国内已经有一些消息报道可以直接用这个 AI 来写作了，所以对我们来说可以把自己的精力从这种简单的消息解放出来，然后去做一些更深度的题目。但是对于我来说，我觉得有一个让我比较担忧的地方是，因为它总是根据读者的这个兴趣和爱好来给他推荐内容，那可能就会形成一个信息茧房，导致我们没有办法能够是让人们关注到我们觉得他们应该关注的内容，而是他们一直在关注自己感兴趣的内容。对，谢谢。两位，我看见。大家好，我是来自人民大学的徐佳珍。然后我感到 AI 在我生活中的一个好处是，其实就是翻译，因为它降低了我们很多学习和接触异文化的一个成本，降低了这个门槛，让每个人都可以享受到。然后我的一个担忧呢，其实跟刚才同学所说的工作的冲击有关，但我更考虑的是工作的多数工作中它所带来的不平等问题，因为你创造很多新的工作，但是很多比较平就是重复性比较高工作被替代了，那些人他们会怎么办？这种不平等是否会加大？这种鸿沟是否会加深？这个是我的一个 concern。 谢谢啊，再多一位。老师好，我是来自厦门大学物理学院的吴昭平。然后我的觉得 AI 这种带来的好处是它可以方便我们一些工作，但它需要一些人脑的比较复杂的思考，但是有比较危险的时候它可以取代原来的人来进行工作。我比较担忧的地方在于，就是 AI 它本身具有很强的学习能力，然后它有可能会对我们这个学科一些像数据分析、量化分析的一些东西进行很大的一个覆盖，然后导致我们现在学习的很多东西在未来是无用的。对，就这样。谢谢。再听个最后一位的朋友。老师您好，我是吉林大学国际经济与贸易专业的李浩。然后我感觉它的好处有可能是，比如它肯定能便利我们的生活。举个例子 ，AI 和大数据相结合，比如说咱们回家的时候，路上非常堵。就可以直接分析出来你应该走哪条路，哪条路多长时间，然后可以把它录下。但它的坏处呢，就是它可能会掌控我们的生活。就刚才那个例子，比如说当全市所有的人都用 AI 的时候，那么可能它就不会告诉你你要去走哪条路，它会给你安排你走这条路，你走这条路，这样让全市所有的人最快回到家。但是这条路不一定对你来说是最快到家，但是它可以方便全市所有人。那这个时候它就不是一个领地，而是一个主人，它在控制你的生活。一直是生活中发生，当然在很多其他的方面也可能有类似的效果。对，好，谢谢大家，大家很棒，所思想的真是都是在这个现在社会的尖端了，看来你们都是在看 TED Talk， 或者在中国有没有跟类似 TED Talk 叫什么？以西斯。OK， 好，那我看来大家是对所有这些题目都那我很高兴，所以我基本上这次我讲的呢就不会太过进入那些细节的因为看来大家都对很多这些方面都也在这个网上啊 YouTube 什么也看到各种这个AI 现在能够做的事情，所以我呢会在这个
这次呢，就是首先我大概就讲一讲这个可以说是 rise of AI， 就是说这个 AI 的历史呢，并不是以大家已经看过的那种，大家都知道那些，而是就是以点滴的一些我自己生命中吧，这个那也可以就是分享给大家我自己的故事，同时也看到了AI 的这个成长，这个过去五十年。那然后呢，我就会讲一讲这个 AI 现在的能力。那其实这方面呢，大家已经比较熟悉。但是更加多的时间呢，我会讲到这个AI 对于我们工作现在的工作以及将来的工作，然后最重要的也是就是说我们作为人类对这个时代对这个整个大趋势该去怎么样想，也是在就是会讲到很多这些可以说是很现在很热的一些话题，不一定有解答，但是呢也最好就是激发大家的思想可以讨论。那这个红色的基本上就是说一个阶段，所以这个先讲一讲这个这个历史吧。那讲这个 AI 这个人工智能这个东西会自动这个机器怎么会自动去什么呢？那我记得我大儿子小的时候问我他对电脑这个东西很就是他说这电脑怎么知道他就该去做的什么。那好像说你打开 iPhone 的话，然后就玩一个游戏，那在游戏的时候当然他是按照这个游戏，但他怎么知道要开始就是说去开那个游戏，他怎么知道你点这个他就所以这个当你用一个智能手机的时候，是他什么时候是开始有这个所谓的他们就是开始自动，那你们大家觉得有想过这个吗？好像是理所当然，他的做这个就是的那个，但是那好像是有些什么想法吗？你觉得这个自动的这个开始是在哪里？那在以前这个我们的年代读现在读就是你就算去 Stanford 去 Berkeley 这些读这个电脑可能是学到各种的这个编程的这个语言对吧，或者这个系统什么的，但是我也不知道就是说还有没有就是说越来越就是更加基本的这个机器怎么做的，它所有这些晶片是怎么样的，不只是这个就是说physically 这个物质上怎么做，而是就是说它那些程序的这个，因为总的来讲就好像说当你玩一个游戏，它会跟着这个游戏的那个编程语言去做事情，那一定是有一个东西叫它去开始这样做，那个呢基本上是这个系统对吧。那这个系统又怎么样子知道什么时候知道开始做这些系统这些东西呢？总要有个东西告诉它怎么样子对吧。所以在这个所以当你说到这个一个机器能够自动去做有这个 autonomous 这个有自动的去这个 autonomous right 这个自动的去 automate 当它要有这个性格性能的时候呢，究竟是什么让它一开始有这个能力？那基本上呢，你可以简化这个问题，想到最简单的一个所谓计算机呢，其实我也不知道大家可能你太年轻了，还不可能不再用这些东西了，对吧？其实呢，这个我这个还算比较先进的，有太阳能最早的我们那些更加没有，对吧？但是最早，你可以想想，一个计算机就是这个加减乘除，对吧？哦，这个还多了一点东西，不过就是很简单，但是呢，它已经就有这个功能了。当你一打开它之后，它就知道自动去干些什么。所以其实一个计算机呢，如果你觉得太复杂，或者说太多的distraction， 太多的这些别的东西来就是干扰你的思想的话呢，你可以想这最简单这个。所以在这最简单的这机器当中呢，它也有一个晶片，非常简单的晶片，但是它里面呢就是有一个 program， 它就是说当这个电源一开始的时候，它就会开始做一些这个该做的事情那这个东西又是怎么样子的？那就是你可以就是追踪到底，但是基本上呢，假如你利用这个计算机的这个模型来去思想呢，最少会帮助你想到究竟是什么东西让机器能够有这个第一个时刻的这个 autonomy， 而这背后它是怎么样子？
或者总的来讲呢，不管怎么样子，这个这个 technology 这个技术的发展呢，不只是在这个计算机了。那我想到整整50年前大家知道有两个非常大的这个，可以说在这个电脑行业里面非常大的一个突破吧。能够猜一猜哪两样吗？第一样可能大家都基本上前几天还是上几个礼拜应该就大家可能在微信或者什么，就50年前有什么事情发生呢？是不是晚上你会看到什么？登月。OK， 登月，我听到对吧？对，50年前登月。那50年前登月呢 ？Apollo 11，它是用一个 IBM mainframe。那我提出这个呢，是因为我后来在 IBM 工作就就能够看到他们很多这些不过就是 IBM 这些 mainframe 呢，它非常大，首先是几个房子的这些机器，总这个几个房子加起来的那个 processing power 那个功能呢，就算乘以1300个这么多呢，都不如这个过时的一个 iPhone 5。我现在用 iPhone 6，我就用一个过时的 iPhone 5。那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很大的这个突破呢，很多人不知道。不知道你们昨天去了 Computer Museum 对吧？听说你们有没有看到这个影片，或者对这一个东西代表着这个第二大的突破？谁知道这是什么？OK， 那。这个呢，其实它这个是一个可以说是叫做 the mother of all demos。 这个 demo 的意思大家知道，就是说我显出来，就是好像假如我做了一个新软件，我去给你给你看怎么样子。那这个呢，假如你在网上呢找这个 mother of all demo， 就是说这个可以说是 demo 的至尊吧。他在50年前，这个 Engelhard 这个人呢，在三藩市那里，你想想50年前就 demo 了，就是说他们造成了一个可以跟 Stanford 直接通话，这可以说是这个远程的这个 video， 又 project 到一个比这个还大的，这个它这个像是在一个大电影院上面。所以就是你想想这个 projector 这种这个幻灯片，反正这种东西是 HP 几十年之后才有的，对吧？但是在50年前，它已经就有，不单只是 demo 了整个这个电脑系统，还他做的这个demo 的这个的东西呢，就是说各种好像说弄一个 list， 然后把它 edit， 就是说能够各种的很高级的来就是比 Excel 还厉害的这种 editing， 基本上是可以说是所有这个 demo 里面的功能。就基本上说以后的技术呢，并没有超越它这个能够做的东西，只不过是漂亮一点，好像 web 你可以弄得很漂亮，弄一个小动物很 Q 很可爱，但是这个本质这个电脑能够做的东西呢，它已经 demo 过。所以其实你们对电脑有兴趣的话呢，这个是非常有这个 demo 还有录像在 YouTube 上面，你会看到会很惊讶，当时人可以做到这么厉害。所以基本上呢，很多时候我们以为说这个所有的这些网站啊什么的，其实他们都是把50年前的这些结果弄漂亮一点，就等于包这个糖衣炮弹，然后把卖，对吧？包的漂亮了，你们大家都买。但是这个技术呢，其实很早就有。那我说到，那我说到刚才那两点呢，就是说，这个基本上，这个一个IBM 那个呢是在东岸，是代表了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可以跟军方啊各样，对吧？这个很厉害的一种，可以上这个月球。这种科技很深的这个科技。那在西岸呢，这一个呢就代表这个将来就是我们那个大众化的 PC， 就是这个对人就是一般的人用途方面各种的这个它已经包含在里面。所以这个基本上可以说是这个技术，这个当代的技术可以说是从50年前开始你算这个历史是从那开始。
那我自己是十一岁来美国，上六年级。那当我高中还没读大学的时候呢，这是一个当时这个可能是现在的新一点的，但在大家听过 Pascal 这个反正是电脑语言是 Pascal， 是个80年代的一个语言Pascal PASCL， 它在物理上面，假如你是大气压，它的名字是一个单位；假如在数学111121331，那是 Pascal Triangle， 大家知道对吧？所以就是说它在各方面都有这个什么，但是它自己也是，那就是说基本上是很绝对的，这么多大领域的，它都对人类的科学思想有贡献。但是同时呢，它最重要，我觉得最有名的一个呢，是它在零属灵上面的写的一个叫 Pensee。那个真是绝假如你们那当然就是假如你是基督徒有这个经验，你去读上了更加绝。那我是觉得他是真是有。那当你是他最有名的是他关于他呢，是这个当他死了之后，人在他的这个兜里面缝在这个大衣的里面一张纸，是他年轻的时候的一个属灵的经历，他上面写着火。那这个火的意思呢，基督徒就知道这个就是代表圣灵的那种感受。他是写火，亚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 ，God of Abraham, God of Isaac, God of Jacob, not the God of philosophers and learned men。基本上意思是说，他所遇到那个是他感受到，并不是这个理论上的一个神，而是这个神呢，真是这个与人有关系的一个神。所以这就真是看到他那几句话，你就会觉得他是真正遇到过神的一个人。所以也是我猜想我自己觉得跟 Pascal 很共鸣的，是因为他是在年少的时候有了这种属灵的经历，而整个人生包括他对科学跟人类各种的贡献呢，都是环绕着他这个灵命的这种什么。所以这是好像这是一会儿再回答什么。我刚刚是只是说把几个刚才比较流行的这些问题回答给大家呢，是希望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这个人这个个人的故事吧。那也帮助我下面讲这些这个关于我们在面临这种高速的这个 AI 对我们这个整个人类的这种出现，然后把整个工作行反正是所有我们的工作，整个社会各行各业都会有一个大风暴这种情况的时候，我们作为人是该怎么样子去面对。那回想一下刚才我们开始了就讲说，当我们有一个这个很丰富的一个经济的情况下会怎么样子呢？那我们说到既然这个机器可以这么廉价的把所有东西都做给我们的话，那应该是大家都有足够的资源去享受生命。但是呢，可惜呢，因为我们这个整个的思维是把工作跟这个就说你要做工你才会得到东西，而不是说你什么都不做就自然就拿东西呢。所以呢，这个虽然我们有足够的东西呢不管是怎么样子的经济了，不管是资本主义还是社会主义还是什么，都没有就是没有足够的方法来让所有需要的人得到这些东西虽然我们足够的粮食，但是还是有人挨饿。那在这个当中呢，我们就讲到说这个 bad news 什么呢，就是说看到了我们很多次的这个大革命世界上有各种的工业革命也好可以让更多的财富来到这个世上。但是呢，我们看到不管怎么样子，自然的这个我们就会有一个这个 power law distribution。 那可能你们这个概念呢，基本上就是说虽然不是这种，就是说有很多人会有很富有就是说这样说吧，假如你是说身高是一个叫做 normal distribution， 不是这个 power law distribution， 这两个是分的一个身高的话呢，你说 OK， 大家可能用这个什么英制的话是五指或者六指那样子那假如你说有没有人两倍的高，十尺高，你的两倍的高，那可能也很少，但是可能姚明也差不多吧那样子虽然没有那么多，但是你说 OK 没什么，那三倍呢？
三倍你的高度，虽然你最矮，就假如你是全班最矮，对吧？有多少人在这世上是三倍你的高度？几乎是从今就是古今中外没人那样子的。就算假如说哦，以前有记载，好像说的不清楚，有可能有一个或者几个啊，这三倍不是十倍吧？一个十你高度的十倍，基本上是完全没有，对吧？但是呢，假如我们讲到这个经济的这 distribution 呢，说 OK， 你是全班最有富有的那个了，有没有人的工资或者他的这个财富是你的两倍？有，你的一百倍呢？还是有，还是很多。你的那个一百倍那个人，假如怎么说的，他在思考，有没有人在他的这个富有的还有一百倍他的那个呢？也有，对吧？就算现在 Bill Gates 有多少的话，你能够保证将来十年有没有人他在 Bill Gates 的一百倍？也有可能。这个就是这个 power distribution， 就并不是说这种 normal distribution 就是翻了几倍就好像说不会有了。那我们是在这种这就说明了这种财富的这种所谓的 wealth gap， 就是说这种穷跟富有的这个很大的这个分开是越来越显出在我们这个社会上。那这个所以这个 bad news 就是说，虽然好像说我们有足够的什么，但是我们并没有去解决这些问题。所以这个假如你要想想这个究竟我们的这个社会真正的问题是什么呢？那基本上呢，第一个是我们刚才另外一种 说法，就是说刚才那个句话呢，就是说我们并不是说对这个 productivity 这个创造方面造东西并没有这个问题，我们想造的是多少，想造什么都有，主要是我们没办法对这个职业这个 employment 这个能够足够的让所有人都有 employment。 那第二点呢，也是就是说当我们这个经济系统是把工作以及他得到的这个就是这个理由这两个绑在一起，就是说你必须要工作你才能够得东西，只有在这个情况下你才什么的话，那假如是你的社会就是这样子的话呢，那这个人工智能的来临呢，因为它会把这个工作砸坏，迟早是一个大问题，迟早就会当人没工作的话，只有那些有工作或者说拥有这些机器的那几个少数的 Bill Gates 在内，对吧？保证他已经，对吧？所以这些有拥有的人就会越拥有，反而那些边缘的人就越没有。所以这其实是这个社会的主要的问题。那我们也知道，就是说最近，假如你们听啊各种的，其实过去五年一直不同的人在网上啊什么的已经在考虑这个问题了。所以呢，一个很 basic 的这个一个也是大家都认同的一个观点呢，是这个 universal basic income。那可能啊也大家已经听过的 in fact 这个2020年那个Andrew Young 呢，他也是在他的 platform， 就是说哦，每人在美国每人每个月得到1000块。这样子一个基本上可以说是好像这个粮食票一样，就是每人都有这个基本的 income。 那类似于这个基本的 income， 当然呢是这个常数，就是说一个 constant， 就大家都得到这个。类似这个呢也是就是说补贴呢，就是 negative income tax。 那 positive 就平常的 income tax 呢，就是说你赚了3万你就跟赚了6万那个就要给 government 多一点的。但是假如你是负的话呢，就是说赚了6万那个人呢，他会得到更加多的帮助，有赞等于是赞助他去创造这个有价值的东西呢，给你更多，而不是你去交税。这种概念是现在的在思考。那这个那不只是这个这方面就是刚才说的这个 income， 而更加呢这个在其实也就是说这个 Andrew Young 呢，他2020年他现在 propose 这个呢叫做 human centered capitalism。我觉得是非常前进的，这个思想是非常的前进的。当然呢，这并不代表是他自己想出来，而是很多学者啊，这是很多关心这个整个问题的很多学者，大家已经想起来，他只是代表大家把所有这些问题都绑在一起。所以呢，其实你假如去看他的网站的话呢，有很多，其实他并不是说为了自己去当总统，他只是把所有这些 idea， 就是我觉得呢，假如任何另外一个很有手段的一个政客，假如把所有他的东西拿过去插过去说我现在做这些呢，他会高兴得不得了，会说那我宁愿不做总统，因为他是希望这个国家或者是这个社会
会把很多这些可以说是有智力有这个真是有智力在背后的这些该把一个社会怎么样子优化起来的很多这些概念的放上去。所以你会看到它特别这个在这个 human centered capitalism 这里呢，它就是基本上是说我们现在呢最重要是把这个整个可以说是假如我们人生是游戏的话呢，那这个游戏的规则这个系统这个整个的怎么样子去做可以说是对每一个人都有因为是经济嘛对吧每个人都有很重大的这个影响的这些规则要改变。那好像呢特别这里说到这个一般一个经济一个国家它在考虑我们经济好不好是用简化的一个 GDP， 当这个 GDP 在七十多年前被美国现在就九十多年了这个被刚提出的时候呢，其实经济学家已经说到他这个会忽略了很多跟经济就是说跟这个数字没关但是对人生很有关的东西你都忽略掉了。那现在呢他这个platform 呢就很重视的来就是说出来很多这些你该去该去 measure 该去测的很多对人很重要的东西是对生命很重要的东西你都因为看着因为总的来讲呢大家也可能听过在不管是在经济学还是管理学就是说 what you measure you will improve 就是说你去算什么去测什么你就保证会那个做得很好。所以当你做这个 GDP 很好的话呢就算是一个原子弹把整个国家炸死了但是他的那谁的很花很多钱的话这个 GDP 会很大涨虽然人都死了但是他这个数字会上去不一定等于你的社会好不好对吧。所以这个他就会他现在就 propose 说很多这些 measure 呢去 measure 人这个生活的真正追求的东西该去 measure 的东西假如你去测那些东西的话你自然就会就是 improve 那些东西。所以这个所以就是说从理论来讲这个我用它这个是作为一个代表了就是但是我猜想因为大家很多同学们很多这个背景都是经济学啊或者什么的话在他那个网站所有他思想各种的问题值得看一看因为对很多假如你对这个社会很多这些很扭曲的东西或者说很我的英文就是说 brain dead 就是说很愚蠢的很多这些法律啊什么的他都就是综合了很多这个很有智慧的一些解决方案的。所以这是一个最少是现在这个expert 们这个大家在思考的一些解决方案主要就是说先把我们的这个社会弄好那自然的这个机器来临啊各种那些呢最少就会被能够处理好一点。所以这是所以刚才呢我们是讲到是这个从这个整个社会来讲一些思想。那下面呢我是会讲哦然后另外一个小点呢是说这个 AI 的宗旨跟我们人的这个 value 有什么能不能够的连在一起。那我们看到最近的一些例子呢是这个 AI 这些机器呢出错起来呢就弄成公愤的那两个很有名的大家可能刚刚听过一个是微软在 Twitter 上面 Twitter 用的然后就这个 Twitter 就因为学这个众人的这些什么嘛那这很多这些的 Trump 的 supporter 就很歧视啊什么 racist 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微软这个 Twitter 的吧那就乱骂人了开始就像这些公众反正是你这些人是在网上怎么乱骂他就学了学坏的很快这几个小时之内就开始骂了几万块那个anyway, 就几万个这个什么就反正他们就删都删不及。另外一个呢是一个在跟一个 AI 在交谈然后什么的话然后就说哦最后他就说 I will destroy human 然后那个记者就说哦你真是想那么然后 I very much like that 就是这个所以就说假如 AI 是有这些结论的话那他会有别的就是说是不是一个问题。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假如一个机器它乱起来的话特别是 AI 的话呢它有很多这个社会的问题吧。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最少大家上瘾
那假如你说 AI 更会什么的话，他假如比你男朋友或者女朋友更加会讨你欢心，说那些语言现在还不会，但是以后可能说的讨你欢心，你就会听他不听什么的话，就忘记了我们真实世界。对，其实这也是大家玩游戏就已经知道，对吧？有这个事情。下面呢，当然是假如是这个政府到处都就是 surveillance 的跟踪所有的什么这个隐私的问题，对吧？或者说在美国的话，这个歧视，那你可以的看到，假如这个工作上面，他就发觉哦，因为用数据嘛，过去是怎么样子，哦，他假如就是喜欢。基本上就是歧视了，以前人多的他就会让那个更加优越，对吧？以前假如基本90%都是这些公司拼的都是白人的话呢，他就会继续选白人不选黑人或者什么。那还有呢，就是说 political manipulation 不过就是也基本上这些deepfakes 大家都就是说这些假的东西啊什么的大家都会看到。那我想说的一个呢是这个，假如这个系统是太过复杂你没办法去关掉的话，它就算出错起来你也知道是大问题，但是你没办法去关掉的话，那又怎么样的呢？或者说现在假如说这个 internet 整个互联网开始大乱了，你会关吗？你怎么样子去关，对吧？所有东西都是这个什么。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作为一个 society 又怎样子去面对呢？所以呢其实很多这个专家们呢都很害怕说这个 AI 假如它有一天跟我们反着干怎么样子，所以很需要他把就是一开始就把 AI 的他是最终的那些指令要跟我们人的 value 我们的价值观连在一起。那想到这个的时候呢，我就想到其实说一个复杂的自动的东西自动在旋转的一个东西，假如它什么的话我们能不能够去停止它呢？我就想到其实法律系统，最少这个美国的法律系统可以谈吧，因为别的国家的法律呢，假如法律不是最终最高的一个权威的话呢，那就不用谈对吧？假如你是一个独权者的一个国家，然后他说一大堆法律，你可以花很多时间去那个法律，但是最终根本都没用的，你的都是做戏，对吧？但是在美国，最少理论上，美国是这个完全是法治的国家。那在这个法治的国家里面呢，我们就可以想象到，这个法律每一个法律其实是一个 social 的 autonomous， 因为它成为法律的话大家都要遵守，然后呢就所有人都要跟着，就是它其实就是一个 AI， 虽然没有技术在里面，但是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 social 一个人群的一个 autonomous 自动的一个系统，对吧？虽然没有电没有什么，但是没关系。所以我们可以用这个来做一个例子，看看假如我们有这个系统在大家的这个影响大家的生活当下呢，我们就看到有很多法律其实它有很多空子被钻。那这个当你有空子的时候呢，就有人会为了个人的利益就会去利用这些。那甚至于呢有很多就是说好像说现有的很多这个在美国有些法律呢是特别给某些做农产品的公司补贴，那有很多，那大家就觉得好像说听上去好听，所以当时是成为法律。但是呢现在的话呢，很多大农业的公司呢基本上那些需要帮助的人呢反而没被帮助。那当大家都看到这个法律就是这么差，我们要改掉它的时候呢，那些大公司那些每年得几十亿的那些公司，他就不会说要改这个了，好好的虽然不公平，但是不公平是优势在我那里，他当然不会什么，甚至于他会用他的金钱拦阻很多政客去改这个来这种保护。所以呢那不只是现在我们看到一些的坏的什么，以前在历史上我们看到这个奴隶啊，或者说这个黑人跟白人被分开啊，各种的不平等啊很多的这些贪污啊这些事情都是在法律底下继续被延续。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看到就是说这当你有一个自然的系统大家都看的时候呢，就说知道需要改，但是呢因为人有不同的私欲，不同的这种就这个 competing interest， 虽然很多东西该改也不一定那么容易被改。所以呢当我们说到哦，我们要把这个 AI 的跟我们的 value 连在一起的时候呢，你要说是谁的 value，那很多时候呢在现实的看呢，谁拥有这个 AI 就是他的 value。
所以这是提醒大家这个。所以呢，基本上呢，就是说这个legal 系统呢，让我们看到就是说我们这个虽然大家都是抱着就是说一起来面对这个东西呢，但是很多时候这个实在的，这可以说是我们的人性会真正的主导我们这个解决这个问题的这个这个方法。Anyway， 那我就所以刚才呢，现在是从这个社会的层面，那剩下几分钟呢，我就想说一说四个我们作为个人对 AI 的这个，就是说怎么样子面对它吧。那我会用多几分钟，因为刚才我回答问题这样子的话，就抢多了几分钟回来，就够时间说这四点都是 A 打头，但是不用管它这些字，每一个再说清楚就是了Abandon, adopt, augment, and advance 四个方法了。那当我们有 AI。在跟我们抢工作的时候，李开复的在这个什么上面在 YouTube 大家都可以看他的最近的这个说到 TED Talk， 说到这个当工作被抢走的时候，人可以怎么样子呢？那他就说到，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这些工作都是自动化的，可以被 AI 夺去，但是有很多注重人的这个creativity 这种创造性也好，或者说 compassion 他的爱心也好，这些是 AI 不会做的。所以这些呢，好像说做保姆啊关心老人啊，这些呢应该就这些工作是 AI 抢不到，然后呢你就去该去做那样子，这呢有点是逃避性吧，所以我叫做 abandon。 但是呢同时呢也并不是说他这不好，就说真是人应该看重人更加能够做到的东西在那边发展，那这是一个对应的方法。下面一个 adopt 呢，就是说比如说向 AI 学习。 AI 怎么能够学到这么厉害这么快速呢？我们作为人能不能够学习呢？那其中这第一个 lesson 呢，就是说在 AI 这个呢，其实大家都知道最重要的是有一个叫 measurable clear measurable goal， 也刚才也说到，就是说你要算，你要测什么东西，你要把这个系统知道清清楚楚说这个东西怎么样子去 measure， 怎么样子去测，然后你能够随时随地很容易找到你这个的，你就可以去优化。所以有这个 measure， 正确的 measure 是非常重要。那做例子的话呢，要拉近我自己的这个什么呢，那我就说到这个 blue metric 当时我们 IBM 这个推出这个的时候呢，就是针对是说看到了过去几十年这个自动翻译根本就没有动多少，动了多少，然后就看到了这是一个 critical， 就是说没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 measurement。 所以当我们 propose 的那个 metric 之后呢，就发觉了这个在自动翻译的这个领域真是就是这种比 exponential 还快的这种爆发性的，你想想短短的十多二十年之内，这个基本上现在的这种翻译这个对吧，大家都还是继续用那个。因为当你做一个 AI 系统，你可以参数一改，20秒之内你可以立刻得到一个回报，说哦，你的系统比起以前好不好。而这个系统假如在这个数字上好了，就真是代表你这个系统就好了，真是人想要的东西。所以这个是做一个例子，就是说其实我们人生呢也是很，所以作为这个 lesson 的话呢，就是说你的人生有什么 measurable goal。 那当然了，很多人是说容易去测的东西我就拿来一些什么吧，我的工资，我的什么这样子，就所以就最大化，那我就是猛去为了钱工作什么，但是那是不是真是你值得的这个 measure， 对吧？所以这个人生这可以说是人生目标很重要。那下面呢一些呢，好像说 collaborative learning， 就是说当一个系统学到的东西其实所有系统都可以吸收，这我们做人的时候能不能够同样的效仿或者说这个各种的这些其实真是跟学习有关了特别针对于对你有改变的去学那个花时间在那些东西，而不是说哦，就好像说什么东西对你人生现在最有影响力就花时间在那儿的，而不是说那就继续再上多几门这个数学吧，因为可能anyway，so 那或者说呢还有特别的一个呢，是这些 model 呢，其实 AI 这些 model 呢，他们是很 humble 很卑微的，很就是不是自卑，就是说他会虽然他算了什么呢，这个系统会说不管你怎么样子的肯定呢，你都要预测，就是说你没有看到的东西，
你不能够意识到哦，我非常的就好像我们做人很多时候就特别就说哦，保证是了，就全部砸上去了，对吧 ？AI 保证不会那样子，就算它理论上是百分之百呢，它最多也放95%，就是说最多呢也有5%是说有可能完全不是这样，也是一种这个说啊，然后呢也是这个。decision based on data and observation 就是说通过数据来做决定，而不是说凭着这些偏见啊或者说什么。所以这些其实AI 这个做很多这些事情呢，真是值得我们做人去回过来学一学所以这是 adapt， 就是向 AI 学习。第三呢就是 assimilate augment， 那是这个也、yeah, 就是 central or cyborg， right， 就是说人把自己不好的东西呢，就基本上是能把自己机器化的话就机器化，让自己更加快，更加听力也厉害，眼厉害各样子。所以呢好像这个大家也听过，就是说放一些 chips 在脑筋里面让你的记忆要什么的，或者说把，当然了假如你是一个残废人的话呢，有这些东西很好，让你能够过正常的生活。但是假如你已经是正常人的话，你该不该加呢这些呢？那但是呢我们其实现在想想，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很多都可以说是一个 cyborg 了，我们拿着缝，没有这个缝的话什么都是连父母在哪里都是说话都不行了，对吧这个汽车啊飞机啊都是没有的话，我们这真是就是在荒漠，这里是荒漠，一个荒漠来的，对吧，一个沙漠来的。那其实呢我们当然是用这个technology 的技术，我们是各方面都用，但是总的来讲呢，其实我们有些人是在这样子把自己各种优化弄成 faster smarter 的运动员呢，当然就是吃各种激素什么的也有这是就是人跟这个技术的一个那 anyway， 那第四个呢我是在想说是说让大家思考的是说让这个 AI 的存在来激发我们更加的了解我们的人性。那好像说当你没有工作的时候 What is your true worth， 你的自我价值是什么。刚才 Amy 跟 Matt 他们说过，对吧我的在这里的导师Trustworthy 的Stanford 的一位商学院教授呢，他经常说跟他的这些 MBA 学生说呢，就是 You are not your resume。 那很多时候有很多人就觉得说那我不是我的 resume， 我是什么呢，好像都没有东西了。或者说最终呢你的价值是不是有这个 intrinsic versus utility？ Utility 是大家都觉得的，就说你的价值是你能够做的东西，你做这个产品弄得更好，这个是你的价值，那是你的 utility。但是呢，你真正自我价值是什么呢？这 intrinsic value as a human。那这个呢，当然了，假如你是，这是各种哲学家都是在这也不管是，反正是所有哲学家都是在追求这个问题，就是人生的意义。但是呢，可惜的是很多这些哲学呢你看着这个哲学的演变呢，最终呢都没有答案。但是呢假如你不能够回答这个问题的话呢， AI 的来临是对你是的完全是置你于死地。那下一个呢就说类似这样的呢， What's the real you your humanity 呢，我就觉得说当你真是就是说静下来对自己问我最大的恐惧是什么，什么东西给我这个觉得有安全感那很多时候呢其实呢我们是在我们的工作啊，我们的金钱啊，我们的这个地位的那里躲在那个背后躲开。但是呢就用 Amy 他们刚才说的那个例子，他们该不该送红包来什么，其实呢从我这个这种思想下呢，假如你是送红包的话呢，你基本上就变成了那些医生或者那些送红包对着的奴隶，你的安全感就是在于他们。你睡觉的时候睡不着，因为你就会觉得假如他们变了心我该怎么办，你就会睡不着。而你不去什么的话呢，最少你是就是说你不会有这么多的这些忧虑，因为你的安全感不来自于你的这些贿赂的这个对象，你的这个对这个，然后你这个你也不再惧怕，因为要的话你永远会惧怕，给了这个下一个呢永远是惧怕他们。而这所以呢就是真正的人生呢这种，那 AI 来临呢
更加让我们就是更大的冲击。基本上就是说 AI 的来临呢，让我们就是把所有这些东西都觉得是小的。那最重要，这对我们人生这个最重要是什么呢？让我们真是能够敞开自己去好好的思想。那这个你会发觉，当你有一天觉得发觉到 you are no longer fit， 你所有心中的忧虑那些你都不在意忧郁的话呢，你这整个人是 transform， 你是那个时候你是谁。所以呢，这个类似于这个呢，不止那刚才说到就是说看你的自我人性，同时呢，这个跟 AI 的这个什么，就是说利用这个时候呢，时刻呢，让我们把在我们工作啊，或者说我们所有的学习啊，各种的人际关系啊，反正我们所有的活动当中呢，都增加我们的人际关系以及人跟人真正的那种很真心的交流。其实这才是我们人被创造，或者说人的存在，最终也是我们内心一直这个每一个人都有的那种追求，对吧？所以呢，在这种就是不管你是追求真爱也好，所有都是在这个范围里面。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假如你能够真是找到你的人生意义以及这个生命的呼召的话呢，你就会基本上是说你的生命会有一个很稳的这个基础。那我想就是用这句话来勉励大家，就是说爱因斯坦他说过 Not everything that counts can be counted And not everything that can be counted counts。 大家可以慢慢回味。那总的来讲呢，我就说这个真正的财富是没办法被买的，也不会就是 corrupt， 不会毁坏的。那这些东西呢，好像是 integrity 个人的这个正直、真爱或者这个友谊，这些都是人我们生就是我们的生存追求的东西。所以希望在这个 AI 这种大风暴当中，我们能够站起来，更加成为真正的人。谢谢大家。